北海道的夏天热得像个蒸笼，佐藤正夫的风扇转了几十年，叶片上积的灰比吹出来的风还多。汗浸湿了他洗得发白的浴衣，贴在背上黏糊糊的。儿子健太上周送来的30万日元还在抽屉里躺着，他摸着存折边角的褶皱，想再省省，健太还房贷要花钱。直到邻居发现他倒在风扇旁，身体早没了温度，健太赶回家时，屋里的热浪还没散。整理遗物时，3本发霉的存折从旧衣柜深处掉出来，打开的瞬间，他盯着上面2400万的数字，手都在抖。父亲一辈子舍不得开空调，连菜都只买打折的，却悄悄存下了这么多钱，而这些钱再也换不回父亲坐在风扇旁，跟他说心静自然凉的日子。他想起去年夏天，自己跪在父亲面前劝，电费我来付，您开空调吧。父亲却把风扇调大一档，说我年轻时没空调也过来了。那时他只觉得父亲固执的可怕，直到看见存折里每一笔小额存款的日期，有他结婚时的，有孙子出生时的，原来父亲省的每一分钱都记着家里的大事。昭和时代的苦刻在了佐藤的骨子里。他从饿肚子的日子过来，总怕手里的钱不够给家人兜底，却忘了最该兜底的是自己的命。现在健太的房贷清了，孩子的学费有了，可他再也不能买一袋父亲爱吃的纳豆，递到他手里说爸，这次别省了。风从窗户吹进来，带着一丝凉意，健太把存折抱在怀里，像抱着父亲最后一点温度。那2400万日元是父亲用一辈子的热和省攒下的，却再也暖不透他没熬过的那个夏天。原来有些爱藏在固执的背后，等你看懂时，早已没了回应。